观众朋友要把握今明两天稳定晴朗的好天气了，因为从礼拜二开始，东北季风增强，北部和宜兰地区温度下降，水汽增加，尤其到礼拜六，东北季风又再度增强，全台都有感降温，北部地区有机会达到大陆冷气团强度，低温可能来到12到14度，海拔3500公尺以上的高山有机会降雪。把握晴朗的好天气，从周二开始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北台湾的气温开始略微下降，水汽也会增加。北部及东北部地区就会开始有温度下降的情况，那尤其到越晚是越低温，会影响到13号的清晨都会维持比较低温一点的情形。中南部地区的话，则是温度差异不大，可能会降个1到2度左右而已。气象署表示，周二的东北季风只会影响北台湾，整天天气变凉，迎风面的北部和东半部地区可能有局部短暂雨。要注意的是，到了周六，东北季风再度增强，强度有可能达到大陆冷气团等级，低温可能降到12到14度，全台气温溜滑梯，尤其北部感受更为明显。气象专家预测，周六不止变冷，海拔3500公尺以上高山还可能降雪。北部的比较高的这个山区，看起来温度应该是够低的哦，所以只要水汽有足够充足的话，在雪山山脉的一些地方，有可能还会有机会再出现这种降雪的机会。专家指出，接下来将分两阶段降温，第一阶段在周二，第二阶段在周六，尤其是周六低温可能不到15度，而且影响时间可能长达3到4天，民众出门得注意保暖。记者袁慈、谢其文台报道。